所有哮喘病患者均存在着不同程度的气道过敏性炎症，这是引起哮喘病各种临床症状的关键因素。气道炎症表现为炎性细胞在气道浸润与聚集。炎性细胞包括淋巴细胞、嗜酸性细胞、中性粒细胞、内皮细胞以及巨噬细胞等。大量文献表明，免疫细胞以及其产生的细胞因子在哮喘的发病过程中发挥着重要作用。美利可的分子量小于60纳米，可通过支气管直接到达肺部，于哮喘的损伤部位起到改善作用。美利可与维生素 D 受体结合，透过调节免疫反应来改善哮喘。美利可也能提高维生素 C 水平，达到抗氧化、提高免疫功能，减少哮喘患者气管中的嗜酸性细胞，并且能降低与修复肺部损伤。美利可能抑制过度的免疫反应，减少炎性因子的释放，以缓解支气管痉挛。因此，美利可能缓解咳嗽、哮喘和肺炎的严重性。最后，请依据以下服用方法以达至最佳效果。可每日服用美利可2次，每次5个喷剂，以达到保健功效。若是想要改善潜在的健康问题，可每日服用美利可3次或更多，每次8个喷剂或以上。影片到此结束，感谢您的收看，祝您拥有愉快的一天。